这一路走来，我懂了，除了父母，没有谁会真心对自己好，不再为谁难过，也不再依赖谁，学会照顾自己，收心自暖。这一路走来，我懂了，人生苦短，悲喜参半，聚散无常，很多分离，再不愿意也要接受，不属于自己的，不必眷恋，也不必再执着，到了一定的年龄，就不要再追求一些虚伪的东西了。人这一生也没有多少时间可以挥霍，和谁在一起轻松舒服愉悦就和谁在一起，包括朋友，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有自己的精神世界。年复一年，你看破了多少，日复一日，你放下了多少，求而不得，你烦恼了多少，贪心不灭，你犯恶了多少，人生在世，你享受了多少，大度能容，容烟下难容之事，开口一笑，笑世上可笑之人。生活是苦，但请你足够相信，再苦再难的日子，熬着熬着也就过来了，经历过后回头看看，其实那都不算什么。我希望你能对自己说说，辛苦你了，累了，就停下来歇歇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